事发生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去讲说，你看吧，这些逃跑外劳，他逃跑之后造成的社会问题，到底社会问题是什么？我想今天特别在那边讲的是，他们节省了我们多少社会成本。我刚特别为什么要特别去看黄沙营造做了多少公共工程？我们的公共工程有多少是靠这些所谓黑工支撑起来的？我们要再一次强调，《公民与政治权利国际公约》还有《经济社会文化权利公约》这两个俗称为“两公约”的这个国际人权保障呢，是立法院通过的国内法。所以，其实公约所保障的所有条文，除了很少数涉及公民参政的这个条文之外，所有的权利是台湾境内的所有人。所有人，不分你是公民还是非公民，你是无国籍还是有国籍的人，都应该受到保障。所以像今天这个奈吉利亚这个案子，里面包括生命权，包括工作条件，包括社会保障，包括职灾保护的相关权利，其实这一位奈吉利亚的移工，即便他是拿观光签非法打工，但我们认为他应该有的基本人权都应该有。可是这些逃跑外劳，为什么他们死命要逃？第一个是因为他们有非常高额的中介费，他不逃不行，因为他没有办法还债，他为了要赚钱。可是正因为这样的身份，当他发生职灾，当他被警察查缉的时候，他的这条命就是不值钱的，因为他的第一个污名就是他是你逃跑，你去做非法的工作，所以整个社会不支持你。当他遇到职灾的时候，他根本就不敢出来申诉，他只能自认倒霉。他遇到欠薪的时候，他摸摸鼻子，他只能找新的工作。因为当我要出来申冤，出来说我被我的非法雇主欠薪的时候，劳工局、劳动主管机关甚至就是不协助逃逸外劳的劳资争议，因为他说他是逃逸外劳。所以我们今天很大的诉求就是说，今天不管说这个奈吉利亚的黑工，他是因为一个什么样的身份进来，他去了华南市场工作，不能够因为他是一个逃逸的外劳，他的相关的劳动权就有所影响。尤其是这个人已经死亡了，他是一条命。可是很多时候我们在谈逃逸外劳、谈黑工的时候，我们谈的是什么？谈的是所谓台湾的社会成本，谈的是说这些黑工是一个警察的绩效，所以警察非常喜欢查缉逃跑外劳，因为逃跑外劳跟查缉所谓的枪击要逃不太一样，他的成本非常小，危险性非常低，但是他有绩效，他有奖金。黑工就算他是黑工，是一个黑工，他仍然是一个人，好吗？黑工仍然是人，他应该要受到应有的保障。